本视频耗费一个作者，时长40分钟。你可以点赞收藏，找个舒服的姿势睡觉了。7万年，每秒17公里。旅行者1号，这个人类制造的最快物体，还要7万年才能到邻居家。今天，就让我们一起闭上眼睛，跟随这位孤独的旅行者，踏上这场跨越星际的漫长旅程。我们会聊一聊他为什么能飞这么快，为什么他能在空荡荡的太空中安然无恙地飞了快50年的。要理解旅行者1号为什么能离开太阳系，我们首先需要理解一个重要的概念，第3，宇宙速度。这个概念听起来有些抽象，但它的本质其实非常直观。想象一下，你站在地面上，拿起一块石头向上抛，石头上去了，但很快就会落下来，因为你抛的速度不够快。你越用力抛，石头就飞得越高，落下来的时间也越长。如果你能让石头飞得足够快，快到它可以一直飞上去，永远不落下来，那它就变成了地球的卫星。这就是所谓的第1宇宙速度，大约是每秒 7.9 公里。在这个速度下，物体会围绕地球做圆周运动，而不是落回地面。但地球的引力并不是宇宙中唯一的力量，太阳比地球大得多，它的引力影响范围也远得多。即使一个物体能够逃脱地球的束缚，如果它飞得不够快，太阳的引力仍然会把它拉回来。这就引出了我们要说的第3宇宙速度。第3宇宙速度是物体从地球出发，能够完全逃离太阳系引力的最小速度。这个速度大约是每秒 16.7 公里。打个比方来说，如果你在地面上建造一座超级大炮，以这个速度把炮弹打出去，它就能一路飞出太阳系，奔向遥远的星际空间，再也不会被太阳拉回来。旅行者1号在发射时并没有达到这个速度，事实上，它离开地球时的速度只有大约每秒11公里左右，远远不够。但是 NASA 的工程师们想出了一个绝妙的主意——引力弹弓。引力弹弓的原理其实很简单，你可以想象一下，有人在跑步的时候从你身边经过，你轻轻推了对方一下，对方被你推了一下后跑得更快了，而你虽然几乎感觉不到速度变化，却确实把一小部分动能传递给了对方。当然，在宇宙中，这要复杂得多，因为行星不是在跑步，而是在以巨大的速度围绕太阳运行。旅行者1号利用的正是行星的引力。当它飞掠木星时，被木星强大的引力吸引过去，在引力的作用下，旅行者1号绕着木星转了一个弯，就像被弹弓弹射出去一样，速度一下子增加了大约每秒23公里。这个速度增益让它一下子跃升到了每秒37公里。即使后来因为太阳的引力而逐渐减速，它仍然保持了足够的速度来逃离太阳系。同样的技巧后来又被用来加速旅行者2号，让它依次飞掠了木星、土星、天王星和海王星。这在人类航天史上是前所未有的壮举。想象一下，你需要精确计算一个探测器在几十亿公里外的飞行轨迹，让它在正确的时间出现在正确的位置，借助行星的引力把自己弹射出去。这就像是站在纽约的高楼顶端，
用弹弓把一颗玻璃弹珠弹出去，让它绕过巴黎的埃菲尔铁塔，再绕过悉尼的歌剧院，最后准确地落入东京的一个杯子里。正是因为这些精妙的设计，旅行者1号最终达到了每秒17公里的速度，超过了第3宇宙速度的门槛。这意味着它已经拥有了足够的速度，可以彻底摆脱太阳的引力束缚，向着星际空间飞驰而去。但即使以这样的速度，宇宙的广阔仍然令人绝望。我们稍后会详细算算这笔账。让我们把时间拨回到1977年，那一年的8月和9月，旅行者1号和2号相继发射升空。他们携带的设备在当时看来已经相当先进，核动力发电机、高增益天线、各种科学仪器，以及一张著名的金唱片。那张唱片里收录了来自地球的声音和图像。科学家们希望，如果有外星文明遇到这个探测器，能够了解我们这个物种的一点信息。旅行者1号的设计寿命原本只有5年，它的主要任务是在1980年飞掠土星后结束。那时候，它应该已经完成了对木星、土星以及它们卫星的观测任务。然而，事情的发展出乎所有人的意料。当旅行者1号掠过土星后， NASA 的工程师们发现，它还有足够的能量继续飞行。他们决定让它飞向一个从未有人探索过的方向——太阳系的边缘。从那时起，旅行者1号就不再是一个行星探测器了。它变成了人类派往星际空间的第一个使者。在接下来的岁月里，旅行者1号穿越了小行星带，飞越了木星，向我们传回了第一批清晰的木星大红斑照片。在那之前，我们只能从望远镜里看到那个大红斑的模糊轮廓，而旅行者1号拍回的照片让我们第一次看清了它的真实面貌。那是一个比地球还大的巨型风暴，已经在木星上肆虐了至少300年。1979年，旅行者1号飞掠木星。在那短暂的几天里，他拍下了数千张照片，每一张都比我们之前从地球拍摄的所有木星照片加起来还要清晰。我们第一次看到了木星大红斑中复杂的漩涡结构，第一次观察到了木星极光的绚丽光芒，第一次发现了木星的一些小卫星上可能存在的地质活动。1980年，旅行者1号抵达土星。当它穿过土星的光环时，我们惊讶地发现，那些看起来如同固体圆盘的光环，其实是由数十亿块冰和岩石组成的，每一块都在围绕土星运行，闪烁着微光。而土星本身在旅行者1号的镜头下显得如此宁静而美丽。黄色的大气层中点缀着橙色的云带，就像一颗悬浮在虚空中的巨大宝石。飞掠土星之后，旅行者1号继续向外飞行。它经过了一个又一个行星的轨道，速度虽然在逐渐放慢，但从未停止。1990年，它已经飞到了距离太阳60亿公里的地方。在这个距离上，我们的太阳看起来已经只是天空中一颗普通的星星，比我们在地球上看到的任何一颗星星都要暗淡。也是在那一年，旅行者1号调转镜头，拍下了一张著名的照片——地球的照片。在那张照片里，我们的家园只是阳光下一个小小的光点，
一个只有 0.12 像素大小的暗淡蓝点。著名天文学家卡尔萨根将这个点称为暗淡蓝点。他说，看看那个光点，那就是这里，那就是家，那就是我们。在那之后的岁月里，旅行者1号继续向外飞行，它穿越了太阳风层顶，那是太阳风与星际介质相遇的边界。2012年8月，NASA 宣布旅行者1号正式进入星际空间，成为人类历史上第一个进入星际空间的人造物体。从发射到进入星际空间，旅行者1号用了35年，而到今天，它已经在宇宙中独自飞行了将近50年，7万年的旅程。宇宙的距离为何如此令人绝望？现在，让我们来谈谈那个令人绝望的数字——7万年。旅行者1号目前距离地球大约253亿公里。用我们熟悉的单位来说，这个距离大约是169个天文单位。一个天文单位是地球到太阳的平均距离，大约 1.5 亿公里。所以，旅行者1号现在的距离是地球到太阳距离的169倍。即使以光速飞行，从地球发出的信号也需要23个半小时才能到达旅行者1号。这意味着我们给旅行者1号发送一条指令，要等将近2天才能得到回应。而旅行者1号的速度是每秒17公里，换算成时速大约是每小时 6.1 万公里。听起来很快，对吧？让我们来做一些比较。你从北京开车去上海，大约1200公里。如果以旅行者1号的速度，只需要大约7秒钟。是的，7秒钟。你眨一下眼的时间，旅行者1号已经从北京飞到了上海。那么，它飞1光年需要多久呢？光在1年里走过的距离，大约是 9.46 万亿公里。旅行者1号以每秒17公里的速度飞完这个距离，需要大约17500年。而比邻星距离我们 4.22 光年，4.22乘以17500等于73650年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需要说7万年这个数字。7万年是什么概念？让我们把时间尺度拉大一点。7万年前，现代人类的祖先刚刚开始从非洲向世界各地迁徙。那时候，尼安德特人还生活在欧洲的洞穴里。冰河时代的猛犸象正在西伯利亚的草原上漫步。而7万年后，如果我们今天发出的旅行者1号真的能够抵达比邻星，那时候的人类会是什么样子？我们完全无法想象。也许那时候人类已经灭绝了，地球被新的物种占据。也许那时候人类已经进化成了完全不同的形态，或者已经移民到了其他星球。也许那时候的人类还在地球上过着与今天相似的生活，但拥有我们无法想象的科技。无论哪种情况，当旅行者1号最终抵达比邻星的那一天，它将成为来自一个已经消失文明的遗物。即使有外星文明在那时发现了它，他们也无法从我们这里得到任何回应。我们早已不在了。这听起来可能有些伤感，但其实这恰恰是人类探索精神的最好体现。我们在1977年发射了一个探测器，用50年的时间让它飞行了250亿公里，却仍然需要7万年才能抵达最近的恒星。这不是失败，
这是人类对宇宙广阔的无声告白。现在，让我们来做一些更有趣的比较。朱诺号木星探测器是人类制造的最快的飞船之一，它曾经达到过每小时 26.4 万公里的速度。即使以这个速度飞往比邻星，也需要大约17100年，仍然是一个以万年为单位的数字。即使是理论上人类可能实现的最高速度接近光速比邻星，也在 4.22 光年之外。即使我们能够建造一艘以 99% 光速飞行的飞船，到达比邻星也需要4年多。而要达到这样的速度，需要的能量是今天全球年发电量的数万倍，技术难度更是超乎想象。所以，旅行者1号的故事告诉我们一个深刻的事实：在宇宙的尺度上，即使是光速也不是很快，而人类目前的技术更是渺小的可怜。但是，正是在这种绝望之中，我们依然选择出发，依然选择向未知前进。这不是愚蠢，这是勇气。现在让我们来回答一个很多人会问的问题：旅行者1号飞了将近50年，穿越了太阳系，为什么没有被撞坏？要知道，它的速度是每秒17公里。如果撞上一颗小小的石子，后果都是灾难性的。要回答这个问题，我们需要理解太空到底是什么样的。我们都知道，太空是真空的，但真空这个词在不同的语境下含义不同。在地球上，我们用真空泵抽走瓶子里的空气，称之为真空。但即使是我们能制造的最好的真空，里面仍然有大量的气体分子。太空的真空要彻底得多。想象一下，你有一个边长为1公里的巨大立方体空间，里面有多少气体分子？如果是在地球海平面高度的标准大气压下，这个立方体里会有大约10的26次方个气体分子，1后面跟着26个0。但在星际空间中，这个数字要小得多。在银河系的悬臂之间，每立方厘米的空间大约只有 0.1到1个氢原子。这意味着，旅行者1号周围的真空，比我们地球上能制造的最好真空还要空旷万亿倍。打个比方来帮助你理解这个距离。假设旅行者1号现在缩小成一颗豌豆大小，而宇宙中其他物质的密度保持不变，那么在旅行者1号的尺度上，最近的氢原子会在多远的地方呢？答案是大约3000公里。想象一下，一颗豌豆漂浮在太空中，周围3000公里的范围内空无一物，只有零星的原子在飘荡。这就是旅行者1号的运行环境。即使旅行者1号在它的旅途中遇到了一些稍大的颗粒，比如微小的尘埃颗粒，这种情况也非常罕见。我们可以计算一下，旅行者1号已经飞行了大约230亿公里。如果把它的路径想象成一条管道，管道截面积大约是100米乘以100米，也就是10000平方米。那么，旅行者1号在这50年里扫描过的空间体积，大约是 2.3 乘以10的20次方立方米。在这个巨大的体积中，它可能遇到了多少尘埃颗粒呢？科学家估计，在星际空间每立方米大约有100万个尘埃颗粒。所以，旅行者1号在它整个旅程中可能遇到的总尘埃颗粒数
大约是 2.3 乘以10的26次方个。这个数字看起来很大，但这些颗粒的分布极其稀疏。实际上，旅行者1号被尘埃颗粒击中的概率非常低，即使真的被击中，由于这些颗粒极其微小，通常只有几微米大小，它们也不太可能对旅行者1号造成实质性伤害。旅行者1号携带的仪器中有一个宇宙射线子系统，它专门用来检测高能粒子，还有一个等离子体波子系统，用来探测星际介质中的波动。在旅行者1号传回的数据中，我们确实探测到了它与少量尘埃颗粒的碰撞，但这些碰撞都是极其微弱的，不会影响探测器的正常运行。所以旅行者1号之所以能够安全地在宇宙中飞行将近50年，根本原因就是太空中是空旷了，在宇宙中物质是分散的，而不是聚集的。即使是在一个小行星带中飞行，探测器与小行星碰撞的概率也比你中彩票的概率还低。而旅行者1号已经离开了太阳系的主要天体区域，进入了更加空旷的星际空间。这也许会让你想到另一个问题：为什么宇宙是如此空旷？答案与宇宙的起源和演化有关。大约138亿年前，宇宙从一个致密的热状态开始膨胀，在膨胀的过程中，物质逐渐聚集成团，形成了星系、恒星和行星。但在更大的尺度上，宇宙仍然是极其空旷的。两个星系之间的距离通常是它们自身大小的数十倍，而星系内部的物质也只占据了很小的空间。旅行者1号就这样在这片空旷中独自飞行，它周围几百公里内没有任何显著的天体，只有稀薄的星际介质和偶尔飘过的原子。它是真正的孤独旅行者，在宇宙的海洋中缓缓前行。尽管旅行者1号已经飞到了253亿公里之外，但它仍然与地球保持着联系，这本身就是一个奇迹。旅行者1号与地球之间的通讯依靠的是无线电波。无线电波和光一样，都是电磁波，它们的速度都是光速，每秒30万公里。这意味着从地球发出的信号需要23个半小时才能到达旅行者1号，而旅行者1号的回复也需要同样的时间才能传回地球。一次完整的对话发送指令，等待旅行者的回应，需要将近2天时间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在手机上给朋友发了一条消息，然后要等2天才能收到回复，那会是什么感觉？ NASA 为了与旅行者1号保持联系，专门建立了深空网络 Deep Space Network。 这个网络由3个巨大的射电望远镜组成，分别位于美国加州、西班牙马德里和澳大利亚堪培拉。这些望远镜的直径达到了70米，相当于一个巨大的圆形足球场。即使旅行者1号已经飞到了如此遥远的地方，这些巨大的天线仍然能够捕捉到它发出的微弱信号。旅行者1号发射的信号功率只有大约23瓦，这个功率比一盏普通的白炽灯泡还小。但是由于它使用的是特定的射频，无发出的信号功率能够集中在特定的频率范围内，这使得它更容易被地球上的天线探测到。当地球接收到旅行者1号的信号时，这个信号的功率已经衰减到了10
-26次方瓦，小数点后面跟着25个零。这个功率微弱到什么程度呢？如果把旅行者1号发出的全部能量收集起来，需要几十亿年才能点亮一盏电灯泡。旅行者1号携带的核电池也在不断衰减，它使用的是钚负238放射性同位素热电发电机，这种材料会自然衰变并产生热量，这些热量被转换成电能，供探测器使用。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钚负238的量会越来越少，产生的热量和电能也会越来越少。NASA 的工程师们一直在精心管理旅行者1号的能量使用，他们关闭了一些非必要的仪器，只保留最关键的系统继续运行。2012年，旅行者1号失去了部分加热器的能量，导致一些仪器开始冻结。但即使如此，它仍然坚持传回了大量珍贵的科学数据。预计到2025年左右，旅行者1号将耗尽所有的电能，与地球彻底失去联系。在那之后，它将成为一个真正的孤独使者，在宇宙中继续漂流，永远不会再收到来自家乡的消息。但即使失去了联系，旅行者1号仍然会继续它的旅程。它将在大约4万年后近距离飞掠一颗名为 Gliese 445的恒星。那时候，旅行者1号将正式成为那颗恒星系统中的第一个来自地球的访客。而在7万多年后，它可能会抵达比邻星附近，尽管它不会进入比邻星的轨道，只是从它附近掠过。当旅行者1号进入星际空间后，它传回了一些令人惊叹的数据。这些数据让我们第一次真正看到了太阳系边缘之外的环境。首先，星际空间并不是完全黑暗的，在那里，旅行者1号探测到了来自遥远恒星的微弱光芒，也探测到了银河系背景辐射，那是数十亿颗恒星发出的光的总和。但更重要的是，它探测到了一种叫做星际介质的东西。星际介质主要由氢和氦组成，但也包含一些其他元素和尘埃颗粒。在太阳系内部，太阳发出的太阳风创造了一个叫做日球层的气泡。这个气泡保护我们免受星际辐射的侵害，但在日球层之外，星际介质就直接与气泡边界接触。旅行者1号在穿越日球层顶时，探测到了一些令人惊讶的现象。它测量到了星际磁场的变化，探测到了高能粒子的能谱变化，还发现了一些我们之前从未预料到的结构。这些发现让科学家们兴奋不已，因为它们是第一手的来自真实星际空间的观测数据。在星际空间，温度其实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那么低。虽然没有太阳的直接照射，但由于宇宙微波背景辐射的存在，温度大约在零下270摄氏度左右，只比绝对0度高了几度。但星际介质中的气体非常稀薄，所以温度这个词在这里的意义与地球上不太一样。旅行者1号还探测到了一些有趣的现象。他发现星际空间中的磁场比太阳系内的要强得多，这些磁场线在星际介质中延伸，可能对宇宙射线在银河系中的传播方式有重要影响。最令人着迷的发现之一是，旅行者1号探测到的宇宙射线数量发生了显著变化。在进入星际空间之前，
它测量到的宇宙射线大部分来自太阳，但在进入星际空间后，它探测到的银河宇宙射线数量大幅增加，而来自太阳的高能粒子数量则大幅减少。这证实了它确实已经离开了太阳的保护性气泡。旅行者1号还探测到了星际介质中的等离子体波，这些波是由带电粒子在磁场中运动产生的，它们的频率和强度可以帮助我们了解星际空间的物理状态。在2019年，旅行者1号甚至探测到了一次星际物质的振动，那次振动是由一次日冕物质抛射触发的。这些发现让我们意识到，虽然星际空间看起来是空的，但它实际上充满了我们之前从未直接探测过的物理现象。旅行者1号就像一个勇敢的先驱，第一次把手伸进了未知的海洋。在旅行者1号和2号上各有一张金唱片，这2张唱片是这个探测器最浪漫的部分之一。金唱片的直径是30厘米，表面镀金，可以保存数十亿年。唱片上记录了来自地球的声音和图像，包括55种语言的问候语，地球在太阳系中的位置，人类和动物的声音片段，以及来自不同文化的音乐作品。唱片上收录的声音包括鲸鱼的歌声、母亲哄孩子入睡的呢喃、火车的轰鸣、心跳的声音，还有风、雨、海浪和昆虫的声音。音乐部分则包含了来自巴赫、贝多芬、摇滚乐、非洲部落音乐、中国古琴曲、高山流水，以及世界各地的传统音乐。唱片上还有116张图像，展示了地球上的各种景象， DNA 结构、人体解剖图、世界地图、各种动物和植物的照片，还有人类日常生活的场景。这些图像是用模拟信号编码的，任何拥有类似唱机技术的外星文明都应该能够播放。唱片上还刻有一块小小的金属板，上面标注了地球在银河系中的位置。这个位置信息是用脉冲星作为参照标记的。脉冲星是一种快速旋转的中子星，它们发出的辐射具有非常精确的周期。如果外星文明足够聪明，他们应该能够理解这个坐标的含义。卡尔萨根是设计这个金唱片的团队成员之一，他在《暗淡蓝点》一书中写道，即使我们把所有的核武器都用上，把所有的城市都摧毁，人类积累的知识和艺术仍然可以装进一个直径30厘米的圆盘里，然后送到宇宙中去。这难道不是一种非凡的成就吗？在旅行者1号和2号发射的时候，有些人担心这些探测器可能会把地球的位置暴露给外星文明，从而引来入侵。但大多数科学家认为，这种担心是多余的。宇宙太大了，即使有外星文明收到了我们的信号，他们也需要数十亿年才能抵达地球。而如果他们真的有技术来到达地球，他们应该早就发现了我们的无线电信号。金唱片更多是一种象征性的表达，它代表了人类的好奇心、创造力和对未知的渴望。无论是否有外星文明会看到它，金唱片都是我们向宇宙宣告自己存在的一种方式。它是人类留在宇宙中的一张名片。有趣的是，2017年 NASA 曾经向公众发布了一个工具，
可以模拟旅行者1号目前的位置和速度。如果你访问 NASA 的网站，你可以看到旅行者1号相对于太阳和各个行星的位置。即使旅行者1号在2025年左右耗尽能量，它的故事也不会结束。让我们来想象一下，旅行者1号的未来，在失去电力供应后，它将变成一块冰冷的金属和塑料，在宇宙中继续漂移。没有能量，它的仪器将停止工作，天线将不再转动，它将彻底与外界失去联系，但它仍然会保持每秒17公里的速度，在惯性的作用下继续向外飞行。根据科学家的计算，它将在大约4万年后抵达格利斯445恒星附近。格利斯445位于鹿豹座，距离地球约17光年。旅行者1号将从这颗恒星大约 1.6 光年的地方掠过，这个距离大约是太阳到地球距离的10万倍。在那之后，旅行者1号将继续穿越银河系。银河系中有数千亿颗恒星，但它们之间的距离是如此遥远，以至于旅行者1号撞上任何一颗恒星的概率几乎为0。它将在银河系中漂流数十亿年，也许永远都不会遇到任何天体。最终，旅行者1号可能会被银河系的引力场捕获，开始围绕银河系中心运行，或者它可能会被甩出银河系，成为一个在星系间穿梭的流浪物体。无论哪种情况，它都将是我们太阳系最小的、最遥远的人造物体。在更遥远的未来，大约几十亿年后，旅行者1号可能会遇到它的同伴，人类可能发射的其他星际探测器。但这些探测器需要极大的运气，才能在宇宙的广袤中找到彼此。也许在某个遥远的未来，人类的后代已经离开了地球，殖民了整个银河系。那时候，他们可能会发现，旅行者1号把它带回博物馆，让后代们看看他们的祖先曾经用什么样的技术探索宇宙。或者，也许在那之前，旅行者1号就会被某个外星文明发现。如果真的发生了，那张金唱片将成为我们与外星文明交流的唯一纽带。那时候，外星人可能会第一次听到贝多芬的音乐，看到地球的照片，听到人类55种语言说出的你好。但即使这些都没有发生，旅行者1号的故事仍然有意义。它是人类探索精神的永恒见证。它证明了我们可以制造出能够飞行数十年的机器，可以穿越数十亿公里的距离，可以在宇宙中留下我们的痕迹。旅行者1号的故事让我们得以一窥宇宙的真正尺度，这种尺度大到让人类的一切成就都显得渺小。让我们来做一个思维实验。如果把太阳缩小到一个足球大小，那么地球大约是1颗米粒，距离太阳大约25米。在这个比例下，木星大约是一个弹珠大小，距离太阳120米。而旅行者1号目前的位置大约在距离太阳 1.8 公里之外。换句话说，如果太阳是一个足球，那么旅行者1号已经在距离它2公里远的地方飞行了50年。而最近的另一颗恒星比邻星，在这个比例下大约在 5.6 万公里之外。想象一下，有一个米粒在北京，另一个米粒在上海，它们之间的距离是 5.6 万公里，而从北京到上海的距离大约是1000多公里。
所以，如果你把地球和比邻星都缩小成米粒，它们之间的距离大约是50到60个北京到上海的距离，而这只是最近的恒星。银河系中有大约2000亿颗恒星，而宇宙中大约有2万亿个星系。即使我们能够以光速飞行，穿越整个银河系，也需要10万年。这种尺度上的对比让我们意识到，旅行者1号50年的旅程虽然惊人，但在宇宙的尺度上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它用50年飞了250亿公里，但最近的恒星在40万亿公里之外。这意味着旅行者1号用了50年，只走了这段距离的6/1000。难怪科幻作家会感叹，宇宙中的距离是智慧生命最大的诅咒。即使我们建造了最快的飞船，即使我们拥有最先进的技术，即使我们愿意花费数千年的时间，我们也无法到达最近的恒星系统。这让我们对费米悖论有了更深的理解。费米悖论问的是，如果宇宙中可能存在大量文明，为什么我们没有看到它们的任何迹象？一个可能的答案是，宇宙太大了。即使一个文明拥有光速飞船，他们也需要数万年的时间才能穿越星系。在这段时间里，他们留下的信号可能已经衰减到无法探测的程度。旅行者1号的故事也在某种程度上印证了这一点。它是目前人类制造的最快的物体，但它的速度在宇宙中仍然慢得像蜗牛。如果有外星文明想要来到地球，他们需要的技术必须远超我们目前能够想象的范围。说到这里，你可能会觉得人类在宇宙中是如此渺小，我们的努力似乎毫无意义。但我要告诉你，事实恰恰相反。正是因为宇宙如此广阔，旅行者1号的存在才更加令人惊叹。想象一下，在1977年，人类的计算机还没有普及，互联网还不存在，手机还是科幻小说里的道具。在那样的年代，人类制造出了一个能够飞行50年的机器，穿越了太阳系，进入了星际空间，还能与地球保持联系。这难道不是一种非凡的成就吗？旅行者1号是人类智慧和勇气的结晶，它汇集了数千名科学家、工程师和技术人员的心血。它的成功依赖于我们对物理学的理解，对工程学的掌握，以及对宇宙的好奇心。即使它在宇宙中只是沧海一粟，它的存在本身就是人类文明的一座里程碑。更重要的是，旅行者1号代表了一种精神，一种不满足于现状、不停止探索的精神。人类诞生在这个星球上不过几百万年，有文字记载的历史不过几千年，踏入太空不过几十年。但在这极短的时间里，我们已经能够制造出在宇宙中飞行的机器，能够探测到遥远恒星的信息，能够想象自己穿越银河系的未来。这种精神让我们超越了肉体的局限。虽然我们的生命不过几十年，虽然我们的身体不过几十公斤，虽然我们的活动范围不过这个小小的星球，但我们的思想可以穿越光年，我们的想象力可以抵达宇宙的边缘。也许你会问，这一切有什么意义呢？我们永远无法真正到达比邻星，永远无法亲眼看到星际空间的样子，那么知道这些又有什么用呢？但意义往往不是外在的，而是内在的。
正是因为我们能够思考这些问题，我们才称其为人类。旅行者1号的意义不在于它能到达哪里，而在于它代表了我们愿意提出这些问题的勇气。当你抬头仰望星空的时候，你是否曾经好奇那些星星背后藏着什么秘密？当你听到旅行者1号的故事的时候，你是否曾经想象过那是什么样的场景？当你了解到宇宙的广阔和自己的渺小的时候，你是否曾经感到一种难以言说的情感？这种感觉就是意义，它让我们意识到自己是宇宙的一部分，让我们对未知保持敬畏，让我们知道在这个广袤的宇宙中有一群叫做人类的生物，他们虽然渺小，却从未停止仰望星空。